什么？这些症状竟跟中风有关系？我们皮肤科门诊来一个病人，医生，我皮肤里面有虫子在爬啊，他身上抓出好多一条一条，一直抓一直抓，然后甚至你看到他是有类似像用器具去挑的痕迹，嗯，他拿剪刀或镊子去挑，去做一些电脑断层，就发现的确在电脑断层上面看到一些类似小缺血中风的一些迹象。哇！今晚10点，东森综合台32频道《医师好辣》。